螺旋手里剑能转多快？不同模式、不同类型、不同视角的螺旋手里剑转速是否一样？我很好奇。上期视频用平面模型模拟了567的剪刀，今天我们重新建模模拟螺旋手里剑的旋转。2个鸣人先用形态变化做出了丸子，第3个鸣人再加入性质变化，顿时整个球变得躁动了起来，逐渐产生了4个翅膀。这是4股查克拉气流高速旋转产生的视觉残影。我们画出这4股查克拉气流，不同的转速可以得到不同的视觉残影图案。看到这里，有的朋友就要说了，你又想着用旋转模型来水视频呢？那这一期我们重点讲讲视觉残影的计算思想。想象一下，这是一个还没有转起来的4股气流，一帧的时间 M1 顺时针转到了 N 飘 N 飘的位置，视觉转的角度为西塔。如果西塔小于45度，看起来就是顺时针转了1点，和实际旋转方向相同为正转。如果西塔等于45度，刚好落在 M1 角平分线上，看起来既像是正转又像是逆转，视觉效果就是稳定的摆动。如果西塔大于45度，反而看起来像是逆时针转了1点，方向相反为逆转。如果等于90度，那就有意思，看起来就跟没转差不多。这就是视觉条纹有时顺时针有时逆时针的基本原理。567的剪刀，生活中的汽车轮子经常能看到这种现象。上面的研究我们知道了计算会受到正转和逆转的影响。看完鸣人战斗的所有剧情，我整理了螺旋手里剑、剑法螺旋手里剑、金色模式超大于螺旋手里剑、佐顿光灵疾风器黑史明示、荣顿螺旋手里剑、微收于螺旋手里剑、超微收于螺旋手里剑、6道阴阳超大于螺旋手里剑的不同视角下的旋转方式、旋转时长以及当时鸣人的行动状态。最后的结论是，除了这个转得太快看不清之外，几乎所有的螺旋手里剑均为正转，而且几乎都是仰视状态逆时针旋转，俯视状态顺时针旋转，居然还考虑到了仰视和俯视的方向应该相反，我震惊了。岸本画的也太细节了吧，不愧是你。记录每一次发动术式的起止时间可以算出视觉转速，那么怎么根据视觉转速计算实际转速呢？参考唐志珍老师的这篇论文可以找到计算思路。论文来源如图所示，大致的计算思路是用视觉角度和实际转速分别代表实际角度，严厉算出实际转速的范围为 6K 到 6K 加3之间，用数轴表示对应的范围如下。正引入视觉转速可以算出每个螺旋手里剑的实际转速精确值，例如现人模式螺旋手里剑视觉转速为 0.57 转每秒，实际转速为 6K 加 0.57 转每秒。这是一个数组，用数轴表示如下，意味着这个数组中任意一个值都可以产生视频中的视觉效果。利用动漫中能获取到的信息只能计算到这种程度，具体是数组中的哪一个值，可能就只有岸本自己才知道。我们用模型来验证一下计算的结果。今天我们找到了各种螺旋手里剑的旋转规律，创建平面模型模拟它的旋转，并参考唐老师的论文计算出了部分螺旋手里剑的实际转速。其他的比如荣顿螺旋手里剑转得太快无法计算视觉转速，超微收于螺旋手里剑转得太慢不够90度，误差太大不好统计。我把每一种螺旋手里剑的旋转时长、规律、方向和不计算的原因做了整理，放在了下一批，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一看，提出假设，充分论证，娱乐视频无需当真。我是最上山下山，我们下期再见。